躺在病床上的男人叫刘玉凡，在工地施工时双腿被墙体砸伤，老板只给了5000块把他紧急送医，之后本人就不愿露面了。医生检查伤情，他面色苍白，血压偏低，已有失血性休克的迹象，医生初步诊断右脚有残疾的可能，需要立马做检查，然后进行手术抢救。他的儿子刘通一直在焦急地给老板打电话，可老板各种推脱，除了最开始的5000块，死活不愿再多打一分钱，一会儿说自己没时间，一会儿又说出差。刘通父亲的严重程度远远超过了5000的预算，医生告诉他接下来要做2次手术，由于难度大，必须尽快安排第一次，时间拖得越久，截肢的风险就越大。签完字以后，他迅速来到收费室，结果被告知需要53000多元费用。这个消息无异于晴天霹雳，刘通立马盘点了手上的现金，工友和亲戚的借款一共只有24000元，还差将近30000的缺口，他一时间也不知道该去哪里筹钱。刘通自幼就有当兵的梦想，完成学业后他就果断加入部队，虽然梦想完成了，可在父亲急需用钱救命的时候却帮不上忙，让他感觉既压抑又愧疚。走投无路的刘通给服役过的部队打了电话，希望能得到一些帮助，给逃跑的工地老板施压，但对于2-3个小时内必须做手术的父亲来说，这个电话是于事无补的。刘通想起了曾经的战友，可借钱的战友只有几千块现金，还因为银行不通无法及时打钱过来，母亲已经在旁边急哭了。刘通一边安慰一边另想办法筹钱，母亲在去年得了乳腺癌，父母不想让部队的儿子担心，瞒着他做了手术。后来得知后，刘通心里更加愧疚，在父母最需要自己的时候无法出现在身边，这件事在他心里留下了深深的遗憾。2年服役时间到期的刘通面临着艰难的抉择，是留在部队继续追寻军人梦想，还是留在父母身边。看着病床上抽搐的父亲，他最终决定退伍，留在部队一年只有20天左右的假期，根本无法在父母身边尽孝。如今父亲伤情告危，母亲身体虚弱，放弃部队照顾父母或许是最好的办法。对寒门的孩子来说，这选择的过程让人格外心酸，他知道此时的父亲经不起更大的打击，因此不敢流露出一丝焦虑。现在刘通依然要为筹钱犯难，他看着手机里的通讯录，不知道该打给谁。50000元只是第一次手术的费用，顺利的话明天还要进行第二次手术。医院对于急救的患者本来可以办理欠费，但刘玉凡的腿部手术需要植入一块钢板，而这块钢板属于第三方供货，这种情况医院没办法办理欠费。如果手术的各项条件全部具备，却因为没钱而不能手术，对刘通来说将是永远的遗憾。很快1个小时过去了，在他几近绝望的时候，大嫂打来电话，愿意借这30000元手术费。他兴奋地冲进抢救室，告诉了值班护士，可30000元现金如何到位？下午4点银行即将关门，刘通又人生地不熟，不知道如何快速找到大嫂。1个小时后，大嫂再次打来电话，他全速赶到银行把钱打了过来。此刻的刘通如释重负，父亲终于可以手术了。6小时后，刘玉凡终于推进了手术室，医院的骨科专家全力以赴，成功保住了右腿，刘玉凡也开始了慢慢恢复。在多方的努力下，工地老板同意支付全部手术费，子欲养而亲不待，刘通正是深深理解了这句话，才最终选择退役陪伴父母。比起一开始选择逃避的工地老板，下面的肇事者显得更有人情味。在上海打工的罗华与老乡一起逛街时遭遇车祸，肇事司机没有逃逸，迅速将罗华送到医院抢救，他颅内有出血，下肢开放性骨折，随时有生命危险。司机许世文也是一个普通的农民工，他在罗华伤情未定，不知要花多少医疗费的情况下，选择先承担一切。本来罗华试过马路闯红灯，哪怕追责司机也承担不了多少责任。老乡给罗华的女儿罗燕打去了电话，女儿远在云南，只能坐最近的一班飞机赶到上海。同为打工者的司机和老乡，他们都拿不出足够的钱垫付医疗费，罗华的治疗又迫在眉睫，医院只能帮他先办理欠费。晚上7点，罗华的女儿罗燕赶到了上海，她今年只有21岁，弟弟也才刚满17，姐弟俩一个月的工资加起来只有1000多块，而罗华一天的住院费要1500元。看着病床上神志不清的父亲，罗燕很揪心。罗华是家里的顶梁柱，罗燕的爷爷年初刚刚过世，奶奶也卧病在床，全家都靠罗华一个人支撑。女儿刚毕业实习，工资少得可怜。司机许世文悄悄到病房探望了罗华。自从出事以来，他从未逃避，他理解伤者和家人的痛苦，但罗燕又能否理解他呢？
几个人一起商讨事故的责任认定和医疗费的支付问题。司机许世文想把扣押交警队的货车拿回来继续送完货，这样才能拿到钱。而罗燕完全不相信这个撞伤父亲的陌生人，他担心司机拿到货车就跑了。许世文说道，从车祸那一刻开始，他就积极拨打报警电话和救护电话，能垫的钱都先垫了，期间一直没有合过眼。无论责任大小，他都不愿罗华这条生命离去，一定会负责到底。这番真诚的话打动了罗燕，他们一起向医生了解伤情。罗华脑部的血块很可能要动开颅手术才能清除。罗燕听到这个消息再度崩溃，又开始催促司机垫付医药费。许世文之前垫付的几千块，罗燕认为实在太少，可他已经拿不出更多钱了。罗燕心疼父亲，又担心家庭即将面临的巨额债务，对司机的态度越来越激烈。许世文也开始急了，自己手上根本拿不出更多的现金。争执不下的两人前往交警队认定责任，罗燕这才搞清楚事故因果，罗华闯红灯要承担一半的责任，他这才冷静下来，同时也理解了司机的苦楚。好在罗华的病情渐渐稳定，医生最后认定不需要开颅手术，罗燕这才松了一口气。但这次父亲的医疗费肯定是要负债的，他身上的担子越来越重。司机许世文虽然是正常行驶的一方，经济状况也不好，但他还是负起了道义责任，为了医药费一直在四处奔波，至罗华出院为止，一共15000元的医疗费都是他帮忙垫付的。一场车祸让两个不富裕的家庭相遇，一份理解又让他们的矛盾释然。我是邦德，喜欢本视频记得关注我，带你看更大更广的世界。